哎呀，完了，送完这一单，一单肯定要超时，又要被扣钱了。哎，峰哥，我还有一单怕是超时的，你能不能帮我送一下呀？好啊，哎，你赶紧把手里这一单送了吧，这家万豪集团里的白领个个是出了名的刁难人，啊，聚晚了到时候一号被你投诉了。哎，好，好，好，行，峰哥，行，穆大夫，我都盯着呢，少爷情况一清二楚，啊，今天是三年历练之期的最后一天，我一定会很好少爷的。 当初把咱放到月城来历练，也是为了磨练自己。如果没有什么问题的话，我先回去一会儿。是，站住！不就是个破副总吗？牛什么牛？我白磊早晚有一天顶替你的位置，你给我等着。你好，谁的外卖？哎，你的外卖，你这送外卖的是腿瘸了吗？送那么久，坐慢。不好意思啊，路上有点堵车，记得一会儿开愉快。哎，站住！ 我让你走了吗？先生，您还有什么事吗？我说你这臭送外卖的送了什么东西？这面坨了，我还怎么吃？先生，这个汤面放几分钟确实很容易坨，但这不关我们骑手的事儿啊。放屁！要不是你送的慢，这面会坨。先生，您这就有点胡搅蛮缠了。一个跑腿狗也敢在我头上顶嘴？行了，今天这面我也不吃了，你给我赔钱吧。 餐费加超时的费用加精神损失，一共1000块，扫码吧。1000块钱，先生，您这碗面才20块钱一份，您让我赔1000块钱啊？我说你这跑腿狗是听不懂人话是吗？你害得我饿肚子，我要1000块钱，便宜你。张口闭口的跑腿狗，这么大公司的高级白领，你说话怎么这么难听呢？怎么，下贱货色说人两句，自尊心还差点是吧？ 要么就赔钱，要么我就打电话投诉，让你连跑腿狗都招呼不了。喂，每日外卖吗？哎哎，别，先生，你千万别投诉我。这样，先生，有什么事情咱们好商量。只要你别投诉我，哼，现在害怕了，刚才不是很清高，舒服得吗？要么就赶紧赔钱，要么就投诉你。 先生，我这个月还没有开工资，1000块钱能不能少一点？你一个臭跑腿的，有什么资格跟我讨价还价？我问你要1000块钱已经很低了，一分钟1000块钱不到账，我会让你跑腿生涯立刻断送。<笑>好的，先生，我现在就给您赔偿，您别投诉我。磨蹭半天还不是得赔窝囊废。 现在可以不投诉我了吧？本来一开始是可以不投诉的，但是你非给老子在这儿待可这么长时间，浪费老子时间。这么多人看着呢，我今天要不投诉你，我的面子往哪搁？白主管可是出了名的得理不饶人，看来这小子有本事了。小点声，你还是管好自己，别被骂就行。你我赔钱了，你还想要我怎么样啊？很简单，看到我的鞋了吗？有点脏。 今天你要是下跪帮把鞋钱干净，我今天就放过你。我告诉你，你别欺人太甚了。好啊，看来你这跑腿狗确实是不想干了。那我今天就成全你。哎哎哎，先生，你千万别投诉我，要不我这3年努力可是功亏一篑了。混账东西！我看你是穆家大少爷当得太舒服了，继承家业在即。你看看你。 一副玩世不恭的窝囊样，给我滚去越城历练3年！越城，我才不去那鬼地方！放肆！哪有不去的道理？赵管家，在。收回他的身份，切断他所有经济，扔去越城干最累最苦的活，坚持不了3年，永世不得踏入穆家半步。试炼期马上结束了，我忍了3年，不能在这个投诉上。啊，门愣了，赶紧的吧。 不然我可不保证我要电话打过去，你可以怎么样下场？现在可以了吗？狗就是狗，没看见我的鞋被你擦的越来越脏了吗？赶紧用嘴给老子舔干净。等我拿回我的身份。 我一定会把我所受到的所有屈辱找回来。送外卖就不配得到你们的尊重吗？送外卖就活该被你们这些白领所践踏吗？怎么，不乐意？今天可没有你反抗的权利。白主管，快，副总找你。什么？他要找我干嘛？
行，今天算你小子运气好。啥时候能恢复身份？参见大少爷。赵管家，恭喜少爷完成三年历练，家主对你的表现非常满意。从现在起，您将恢复金川穆家继承人身份，届时会先让您上任穆家在月城分公司的行政总裁，作为您和穆家掌管金川的定局。哈哈，太好了，我终于等到这一天了。接下来，我要让整个月都为你。我相信少爷一定会成为月城的王，这是您的个人指挥卡，象征着您至高无上的金川穆家总继承人身份。这里面有21，是少爷您的零花钱。得，知道了。少爷，豪车和别墅已为您准备好，下午您将上任万豪集团的总裁之位。我先带您重新环境。这个我喝不愁了。啊，没什么，只是刚恢复身份，想说等少爷下午具体来吧。花了3年的万豪车，能力很棒。看来这3年的历练，少爷稳重了许多。没想到我经常送外卖的公司，竟然是我自己的。夜雨，你来的正好，你帮我把这一单送了吧。你对这家公司熟，我这一单马上就要超时了。谢谢。哎，不是，峰哥，峰哥，我今天不是来送外卖的呀。算了，峰哥怎么说上午送外卖的时候你帮我，也是照顾我，帮。哎，这个人不就是早上让我赔偿1000块钱的那个人？落到我手里了，有你吗？吃外卖。哟，我说是谁这么没有礼貌呢？原来是这个被教训了，连气都不敢放的曹水果。你怎么还敢回来？难不成还要帮我把鞋舔干净了？我劝你说话最好客气一点。我现在已经不是送外卖了，我是来公司入职的。而且就算是送外卖的，也不是你欺负的。就你这臭送外卖的还能进我们公司，不会是来当个打打跑腿的实习生，换个跑腿的工作是吧？张口闭口就是运营的脏话，公司里怎么会有你这样的人？知道，今天我一定会把你辞。就凭你开什么玩笑，老子可是销售部主管，你一个臭送外卖的有什么资格让我丢了工作？倒是你敢这样跟我说话，小心我分分钟开了你。一个销售主管就能如此嚣张？要是给你个副总经理或者总经理当的，你是不是要上天了？啊，老子有资本狂啊，你这么义愤填膺，那你也给我当个主管瞧瞧。一个天生给人当狗使唤的下贱货还想在这教育我？没想到我们公司的风气如此，竟然能养出你这牌子。你小子还真把自己当根葱啊，麻烦你搞清楚，这是金川穆氏旗下的公司，能在这里面混到头衔的都是人物。我给你个机会，跪下来把你没舔干净的鞋舔干净，我可以考虑不投诉你。难不成白大主管是一个只会投诉的废物？白磊是吧？从现在开始你可以不用来上班，收拾你的东西你立马滚蛋。妈的，一个实习生你敢盯着我？还敢打我？我看你这手是不想要了吧？啊，蹭蹭蹭蹭，怎么回事啊？手放开啊！公司里吵吵闹闹，成何体统？肖副总，你来正好。你看这个新来的实习生，要闹翻天了，连主管都敢打，你快点开开他。你一个实习生敢对前辈不敬，我看你是不想待了。你作为公司副总经理，没有搞清楚事情的原委就妄下定论，我看你的副总有余地吧。你是哪招来的实习生啊？敢顶撞领导？我现在就打电话给实习部啊，把你开了。那就要看看你有没有这个本事了。我堂堂公司副总，开除你只需要一句话的事儿。肖副总，这个实习生一点规矩都不懂，公然怼您，赶紧让人事给他开了。行啊，那今日你试试。你小子够嚣张啊！我告诉你啊，我不管你是什么背景，今天立马给我滚蛋！喂，人事部小刘吗？
立马给我开一个实习生。人员得罪我们稍后走了，开车带上装名字，我立刻开除了。你叫什么名字？你听仔细了，我叫穆天。啊，叫什么？穆天宇。对对对对对，哎，就叫这个穆天宇。什么？小副总，懂了吗？说那个穆天宇是我们公司下面的行政总裁，你想开他，那开你还差不多。小副总，你别激动啊，这小子是不是要卷铺盖走人了？你闭嘴！徐副总，你快起来！你给他下跪干嘛？滚蛋！穆总，我永远不是泰山穆总，我没认出来你啊，穆总！这是咱们公司新上任的穆总，不可能，他就是个送外卖的穷逼！废话，人设都你有假吗？这是咱们新上任的总裁穆总，跪下！刚才你们俩不是还信誓旦旦的说要开除我吗？这还没过年呢，怎么现在就对我行这么大的礼？哎，对不起，穆总，我刚才没想到你就是老板，您大有大量，请海涵，好吗，穆总？不想干是不是？道歉呢？对对，对不起，穆总，我刚才得罪了您，麻烦您放我一马好吗？两个狗仗人势的东西，我看这公司的风气啊，全是被你们俩给我带坏了。对对对，我们才是狗，我们才是狗，我们错了。一定不改，我们改，我们改，我们改。对对对，一定改，一定改。肖副总啊，我念在你这次只是听信了白磊一面之词的份上，我再给你一个机会。至于这个白磊嘛，他已经不是初犯了，欺软怕硬的废物，不配留在公司。穆总，穆总饶命啊！穆总，马上给我消失！谢谢穆总，谢谢穆总。滚蛋呐，滚！喂，哦，今晚有同学会啊？好，我一定。我要让你们看看我现在是怎样一个全新的模式。嗨，同学们，好久不见。哎，这不天宇吗？来来来，快来坐。穆天宇，西装不错嘛。看来现在混得挺好啊，在哪儿高就呢？我现在在万豪集团。呀，万豪集团，那可是金川穆家的分公司，好多人挤破头都进不去呢。看来天宇，你有两把刷子呀。谢谢，多奖。有什么了不起的？再好的公司，不也是给别人打工吗？不像我，自己开了个厂，自己当老板。就是，我老公乔东，一年能赚上千万资产。一个小小的打工，那有什么可炫耀的？你们呀，以后还是得仰仗我老公。那你看，哎，我听说咱们班林杰挺厉害的，天天在外贸生意，可赚钱了。哎呦，送我呢？哎，林杰，来来来，大老板，快坐快坐。听说大家都混得不错啊，要不怎么能办个精英同学会呢？哟，穆天宇。我们精英同学会怎么进来你这个废物啊？林姐，这么久没见了，老同学见面一开口就是这么问候的。就是啊，林姐，人家现在穆天宇啊，好歹是万豪集团的，你怎么能说人家是废物呢？我呸！还万豪集团，他呀就是个臭送外卖的，昨天还在我们公司底下骑着那个小电驴在我们公司底下转悠呢。是不是啊？有人装逼还露馅儿了。我之前呢确实是送外卖的，不过好像不代表我这辈子会一直送。嗨，少来，别以为你换成衣服我就认不出你来。昨天还因为外卖超时跟人家好一顿道歉呢、啊、今天怎么就变成万豪集团的员工了啊？我好像没有必要去和你解释。就是一个臭送外卖的，怎么买得起这么好的西装？我看是为了来同学会上装逼，特意租的吧。一件西装，我好像没有必要去租，更何况这个同学聚会，大家也都别太把自己当回事儿。你什么意思啊？在座的哪个不比你强千百倍？能跟你一桌是你的福气。哦，那这福气给你，你要不要？啊，老同学们，好久不见了，来来来，我们干一杯。
哎，不好意思，手滑了，哈哈。哎呀，林姐，你怎么不小心一点？天宇，你快擦一下。林姐，故意的吧？哎呀，林姐，玩笑不要开得太过，差不多得了。班长，你这样啊，就会助长这穷逼的气焰。我得啊，给他点颜色瞧瞧。一个臭外卖的混进我们精英同学会，这不自取其辱吗？我再说一遍，我现在已经不送外卖了。鄙人现在是万豪集团的总裁，不是小员工，而是总裁。你这牛可吹得够大的呀！还行政总裁？怎么，你们万豪集团都穷成这样了，行政总裁连车都没有啊？天天骑着小电驴送外卖去啊？你怎么不知道我开不起？别狡辩了，我说外面那么多豪车，怎么有个电动车在那煞风景？原来是慕天宇的呀，真丢人。不像我老公开的都是几百万的豪车，你呀，估计送一辈子外卖也买不起吧。三百万的车我想买几辆就买几辆。哎，别装逼了啊，你要有钱还买什么车呀，直接买直升机得了吧。啊，对呀，我正好认识一个卖直升机的大佬，你要真是总裁的话，买辆直升机给我们看看呀。行啊，我正好也差一个代步工具。还真装上了。老公，你不是有那个大佬电话吗？你现在就打给他，我倒是要看看他等会儿怎么装。对呀，我跟那王总还是比较熟的，人家可是越城顶级富豪呢。我现在给他打个电话。喂，王总，我想跟你订个直升飞机啊。又是你小子，每次都来打电话说要订，说了几个月也没给定金，买不起的话以后别给我打电话了。最近没有货呀。啊，行，好，那王总你忙啊。那个王总啊，是咱们越城专卖直升机的大佬，他那儿要没货你就。小王，我记得他不是刚进了一批飞机吗？怎么就没货了？小王，你认识卖飞机的王总？他连我都没有资格认识他。你算什么东西啊？一个送外卖的还想高攀王总？要不我亲自打一个电话问你。你个送外卖的能认识王总这种上流人物还打电话，装什么呢你？喂，小王，你那里直升机还有没有啊？我想订一次。哎呀，不错，要不是我直接走一走给你就行，等你们几个人啊。哎，他刚刚喊穆天宇穆总了是吗？看来这穆天宇真是总裁啊。他怎么会认识王哥？而且王哥还对他毕恭毕敬的，这穆天宇什么身份？哈哈，不行不行，小王，你也是生意人，这东西呢我必须得付钱买。哎，回头啊我亲自过来挑。哎，好的，穆总。哎，对了，我有个同学叫乔东，说跟你很熟是吗？乔东？哦，是。那下次直升机挂机问一下，不知道你直升机那几个月也没见到消息，都懒得打。好，我知道了，你忙吧。哎，乔东啊，你不是年过千万吧？怎么买一艘直升机都这么困难吗？胡说八道！我哪知道你打给谁呀？从来没有那回事儿。我看啊，就是穆天宇找人装逼演戏。快把手机拿来。怎么样？号码有区别吗？这号码竟然一模一样。哎，还真一样，真是。哎呦，这王总是越城顶级富豪，你怎么会认识啊？这个嘛，就跟你没什么关系。穆天宇，没想到你真是总裁啊，那以后可得多仰仗你呢。大家都是同学，本来就应该互相帮助。这说不定都让穆天宇抢了去，我老公该怎么办？你通电话代表什么？你肯定是请的演员。请演员？你的意思是我来同学会之前就已经提前让你们知道我要买直升机的事了，所以特地请了一个演员。小雪说的对，我亲眼看见你是送外卖的，今天说是自己是总裁，怎么打个电话就能糊弄我们啊？林姐，这么多年了你还是爱怎么争强好胜啊。好了好了，那个大家都是同学，别相互为难了啊。这包间装修的好别致啊，
这高档饭店还真是不一样。哎，也没什么，我老公呀是这儿会员，你们呢放心吃。只是有些人呢，要不是托我老公的福，这辈子也来不了这么豪华的饭店。我是真的没有想到，咱们所谓的精英同学会，原来订一个包间就可以让人得意成这个样子。说你这送外卖的没见识，这样鸿鹄饭店包间特别难订，尤其是家啊，御上宫是这儿啊最豪华的。那是当然，我在这儿也是简简单单充了几百万，充了个红卡会员而已。咱们精英同学会可不能丢了面子。不好意思，这个包间有其他贵宾订了，我给你们换一间。马上菜都要上了，你让我们换包间，哪里来的这个道理？我说你搞错了吧，这包间我三天前就订了，人都到齐了，你跟我说让我们撤换包间。就是，我老公可是红卡会员，你有什么资格？先生，红卡会员是本店最低级的会员，现在有一名金卡会员指定要这个包间，还请您谅解一下。不搬，我管你什么金卡银卡呢，知道我老公是谁吗？得罪了他一个电话就让你丢了饭碗。一个红卡会员有什么资格开我？我告诉你，这是外国来的贵宾，得罪了他咱们谁都别想好过，赶紧换。你这狗腿子，外国人有什么了不起的，他爱揍哪揍哪。你们这，既然你说红卡资格不够某，那我这个冲了谁呢？我们这最高级的就是金卡，叫你们老板来，我告诉你，他肯定也是这张卡。别给我找茬，赶紧出去，赶紧出去。算了吧，穆天宇，你拿张废卡在那耀武扬威的，把我们脸都丢尽。怎么这么慢吞吞的？我的房间还没有腾出来吗？不好意思，约翰先生，我正跟他妈沟通，但是他们不肯开。喂，你们这群乡巴佬，快给我老板让包房。我说啊，你们这就不对了吧，包房是我们先来的，是不是要讲究一个先来后到呢？对呀、啊，还骂我们乡巴佬，你外国人了不起啊，狗腿子！说我是狗腿子，你知道我老板是谁吗？月城最大外企的承包商，连月城城主都得礼让三分，你们敢不让？这大人物我们可惹不起，我们只能叫保安了。去，赶紧滚出去！我今天还真就不走了，我倒要看看你能把我怎么样。外国人是可以随便欺负人吗？立刻给我滚出这个房间，否则你还有你们将在约城混不下去。我告诉你，会后悔。后悔？来来来，我倒要看看你这个松绑是怎么让我后悔的。那是你自找的了啊！哎，吴天宇，这好汉还不吃眼前亏，要不咱先走吧。你等等着，哪儿了？要不咱先撤。对呀，还说认识城主，要不咱先走。走走走。嗯，对对对对，我们大喜，不跟他没白见识啊！我们走。哎，别走，该走的是他。我劝你们识相点，趁我们老板还在客气的时候，赶紧滚，不然一会儿保安过来给你们拎出去，可就不好看了。行啊，我看看你们俩谁敢。我刚，别给脸，不要脸。不，还想再来是吧？啊，张腾，你们这些饭桶还不把他拉开？老板，你是吧？废物，他妈的，快给老板打电话！好好，老板，你们死定了。是你的。哎呀，这可、个、怎么办呀？这个鸿福酒店的老板可是月城的风云人物，我们一会儿被他赶出去的话，会不会太丢脸了？是啊，要不我们赶紧走吧。走走走走。哎呀，走走走。哎，老公，你不是认识万豪集团的肖副总吗？你让打个招呼。对呀、啊，我现在就给肖副总打电话，让他把那臭老外也赶出去。肖副总，没想到他还能有这么大的能耐。哎，白哥，我遇到点事儿，你认识鸿福饭店的老板吗？啊，认识认识，老熟人了。你有需要就报我名字啊。有点忙，先挂了。这外国人也不过如此，一会儿看饭店老板来了，看你还能嚣张到什么时候。没想到肖副总那个欺软怕硬的东西玩的挺花。于汉先生，你怎么还没有入座？还不是因为你这里这些贱民不肯走，还有他们还搭上了我的胳膊，
敢对苑先生动手，把他们给我赶出去。哎，你搞清楚啊，他的胳膊是被他自己保镖拿的，跟我们可没有任何关系。还有，我告诉你，这些包法我要定。约翰先生是城主请来的企业大富豪，你担待不起。我是要担待他，一个老外就能让你这么惹他，有没有点骨气？你都给我滚出去！我看你真是一个崇洋媚外的东西。哎，别赶，我是肖副总的朋友，怎么也得给我三分薄面吧。肖副总？哪个肖副总？当然是万豪集团的肖副总了。听说他跟你的关系很好，他的面子你总该给吧。什么狗屁肖副总，听都没听说过，我给我滚出去。哎呀，这老板连乔东的面子都不给，更别说我们了。快走吧。啊，对，我们不惹是生非了啊。等等，别人的面子你不给，我金川穆家的面子你给不给啊？穆天宇，你丢不丢人？什么时候了还拿你这破卡出来吓唬人？哎呀，我们要被这臭外卖的害死了。这正是金川穆家的专属金卡，能拥有此卡，想必你就是穆家的继承人吧。见卡如见人，请恕属下冒犯。看来还是有明白人。这张老板真给那废物跪下。是啊，难道穆天宇真是老张所说的金川穆家继承人？张老板，你这是干什么？快把他们赶出去！老板，如果张老板说的是真的，这小子全球都没有招惹得起的存在啊！就算是月城城主，也只能跪在脚边给他舔鞋。他是什么人？竟然有这么大的背景？你连穆家都不知道，就敢在月城做什么？我建议你。哪里来的滚回哪里去。穆子息怒，别人的面子你敢不给，我的面子你敢不给吗？不敢，穆公子，是我有眼不识泰山，没认出您来，我现在就让这个老外滚蛋。约翰先生请回吧。凭什么？他算什么东西敢让我回去？你没有听到那句话吗？我告诉你，哪里来的滚回哪里去。你算什么东西？我现在就给城主打电话，让他来收拾你。不用了，我替你。喂，穆公子吗？你怎么想起给我打电话了？我听说你专门请了一个什么外资富豪的老外。你说那个约翰啊？怎么了？他得罪你了？你让他自己跟你说吧。喂，是城主吗？哎，对，是我。这个叫穆什么鱼的太过分了，不光给我动手，而且还让我滚回国外。我呸！一个没脑子的老外，我请你来是来做生意的，你倒好，惹谁不行，惹了穆家。你要是不想被全球封杀的话，赶紧给我滚回去。什么？你怎么敢这么跟我说话？小心我撤了你的投资。撤资？你觉得月城会稀罕你那点公司？喂，赵管家。马上彻查月城所有和这个老外的合作项目，把他赶出月城。这穆天宇什么来头？敢把外国人的项目请来？你听他找人演戏呢，我亲眼看的就是个臭酸外卖的，能有什么背景？可是他有穆家专属黑卡呢。就算有啊，也不可能是他的。没看着经理吗？连卡都没演。我想啊，八成这他送外卖时候捡的。你们还在这说天宇呢，要不是他，我们刚刚早就被赶出去了。是啊，你们都少说几句吧。喂，你说约翰老板在月城的项目全被取消了？开什么玩笑？什么？约翰老板还要遣返回国？完了，合作都被停了，我还怎么回去？我的钱都在里面。穆公子，我求求你，您不能断我的合作呀，我的钱都在里面了。穆公子，我告诉你，想在我们这里做什么，要先学会尊重外国人，我千万不要目中无人。我现在给你10秒钟，立刻滚出我的房间，不然就不只是破财这么简单。走吧，就当花钱没教训了。穆家动动手指，你永远不能东山再起了。穆公子刚才冒犯了，你今天在鸿福饭店的所有消费都由本人来买单。
意思是我们不用换包房？不用了，大家继续吧。穆天宇，哦不，穆总，没想到还是你有能耐呀、啊！咱们老同学之间不需要怎么客气。现在有什么呢？你这猪脑子！你这穆天宇是万豪集团的总裁，咱以后生意指不定得养着你，你还不赶紧打好关系？老板说的对。哎，穆总，您现在功成名就了，别忘了提携提携我们这些老同学啊！都是同学，客气了，客气了。穆天宇明明就是送外卖的，但现在能这么嚣张，一定是捡到一张黑卡。刚才酒店老板说过了，见卡如见人。要是我也捡到那张卡，这不也能称王称霸了吗？穆总，刚才拜托您跟万豪集团合作的事儿就全仰赖您了。老同学啊，生意场上呢靠的是谁？据我所知，你们公司是因为能力不逊，所以接不到项目。你觉得我会让万豪集团跟没有能力的公司去合作？穆天宇，你什么意思啊？都老同学帮忙怎么了？就是，揣什么揣？如果我现在还是那个送外卖的穷小子，你还会怎么？哎，不好意思啊，穆先生，我没看到。也该我体验体验穆家大少爷的生活了吧？让我看看这卡呀、啊、到底有多厉害，能让一个臭送外卖的摇身一变变成总裁？有一定吗？哼，没有。给我来一间最大最豪华的套房。先生，我们这是会员制。你没有预约，没有会员卡，就不能买。用这个呢？金川穆家专属黑卡，您是穆家继承人，我现在就给您安排总统包间。看来有这个卡，谁都能当大少爷。喂，赵管家。少爷。您刚拿回身份就收敛点吧，怎么又去 KTV 玩了？小心老爷又发火。什么？什么 KTV？ 我在家呢。可您的黑卡刚刚显示在皇家邮轮 KTV 开了一间总统套房。啊？难道我黑卡丢了？穆公子开了一间总统套房后，您的卡内余额还剩9亿9800万。9亿？我知道了。少爷，您是说您的黑卡丢了？要不要我马上停卡？不急，我倒要看看谁有这么大的胆子。说，这顶级 KTV 套房就是不一样啊！穆公子，请问您还需要点什么酒水吗？把你们这最贵的酒都给我上一遍，要多排面，给我整多排面。好的，穆总。哈，穆天宇啊，赶紧给我送份外卖过来。要送外卖，找别人去，我不是送外卖。哎呀，臭送外卖的，一辈子都送外卖的。总统套房888房间，皇家邮轮，赶紧啊！你要20分钟内给我送过来，我还能多给你点小费呢。哈哈哈哈。皇家邮轮，看来我的卡是在林杰手上。杰哥啊，你这是又在哪做的发财生意啊？竟然喝这么好的酒啊！我跟你说，最近啊，我得到的宝贝，有了它，谁他妈都给我跪下！什么宝贝？给我看看呗！来，林杰，呀，送外卖的来了。杰哥，你这是在哪叫的外卖？怎么空着手就来了？妈的，我让你送的外卖呢！林杰，我以为你小子只是嘴巴脏一点，没想到手指这么干净。你的卡，别以为我不知道你就是个臭送外卖的。你以为捡到这张卡就咸鱼翻身了？现在卡在我手里，该翻身的是我了。你的，这卡在我手上就是我的。林杰，趁我现在还在。如果等会我来收的话，就不是这个样子。
这张卡有九亿多，有了这张卡，我就是顾家的继承人。你算什么东西？就是，你也不看看你在威胁谁？林主任，我在好言相劝一次，不是你的问题。别给我干出乱七八糟。这个卡没有密码，见卡呀不见人。你说这种宝贝，我会多容易让吗？既然好言相劝，那一会儿。哎，赵管家，来了。这种十亿级别的黑卡，是你个臭送外卖的说停就停的？服务员，把你这最贵的酒，有多少给我上多少。杰哥好霸气啊！林姐，这瓶酒据我所知，在市场价应该是150万左右，皇家游轮这种地方至少要卖到300万起。你负担得起？钱算什么东西？顾家的卡现在在我手上，整个皇家游轮都买下来也不是问题啊。好，那我倒要看看今天为了喝这瓶酒，你能付出多大的代价。你这臭送外卖的还坐着干嘛？赶紧滚出去！好啊，林姐，那这可是你自找的了。莫公子你好，您本期消费866万元。随便刷。您这张卡已经停止使用。什么？是不是搞错了？再刷一次。我确定你这张卡已经停止使用。你搞什么鬼？卡怎么停了？我听我的卡有什么问题吗？哈哈，有好戏看了！哎，什么鬼？先生，请您结账。杰哥，怎么回事？你不是说这张卡9亿吗？哎，怎么结不了账啊？急什么？不就一张卡吗？你先刷别的啊！不是，你逗我呢？你这张卡里只有30万，你要是不结账的话，我叫保安了。保安，有人赖账！哎哎，我没赖账，这卡是他的，找保安结账。哎。今天所有的消费可都是他产生的，跟我没有关系。妈的，你到底耍什么花样？赶紧把卡恢复了，走，要不我弄死你啊！自己的事情自己说话，我可不会给你操蛋。林姐，完了完了，怎么办？你喊住我干嘛呀？跟我有什么关系啊？赵梅结亲之前都不许出去。是他点的包间，跟我有半毛钱关系，你问他要啊。请你配合。林杰，你这个窝囊废，你不是有9亿吗？怎么现在连800万都刷不出来，还连累我。谁敢在皇家游轮赖账？就是他，拿着张黑卡，我以为是穆家的账呢，结果是张所有的卡。哎，退掉。胆大包天，竟敢在这冒充穆公子。穆公子原来可是我们的常客。哎，是他，这卡是他的，他偷的卡。穆公子，这是怎么回事？你那个臭送外卖的真是穆家继承人？林姐，我早就问过你，听到落得这个下场，满意？我明明看你就是个臭送外卖的，你怎么可能是穆家的公子呢？怎么可能？我们家的事情什么时候需要向你？对不起，天宇，不，穆公子，我不该偷你的卡。穆公子，这人该怎么办？他欠的是你们皇家游轮的钱，何必问我？他是您自己的。是。你们要干什么？像你这种老赖啊，我见多了。你把欠条欠了30%利息，你们这是放高利贷啊！不想欠也可以，我们在基本之地有个工厂，你可以在那边做工一阵。基本之地啊。不，好的林姐，我听说那个极北之地啊是个民居，真的动人说是，可是啊，我去好地方。穆公子，这事跟我没关系，您不会也……这个就要看林姐怎么做了。天宇啊，你看在同学的面上，我不想去极北之地，你救救我，你救救我呀！林姐，你刚才不是还说钱不算什么？只要你这么有钱，结账啊！哎，天宇，我求求你了，你救救我好不好？小丽，你帮我求求。哎，林姐，
你天天跟我说你有钱，你有钱，到现在一分也拿不出来。哎呀，我找他做公司不景气，我真是没钱了，现在。我都被你害死了。哎，这人呐，好言相劝是不会听的，非要付出了代价才知道后果。这样吧，你们来处理，我要回家休息。好的，莫公子。天宇，把他们俩都押到极北之地去。别！天宇，你就救我一次吧，你让我干什么都行，我求求你了。对啊，莫公子，您当然有大量救网开一面吧。天宇，真的是老夫了。天宇，阿波，穆总，只要肯救我，你让我干什么都行。林姐，既然是老同学，我就给你一次机会，也念在你这次有悔过之心的份上。这样吧，我穆家的钱也是大户官了，作为补偿，你必须要来我穆氏集团工作，直到站住关心为止。行，我一定去。好，既然在我公司工作了，那我规矩要告诉你一下，如果再出现手脚不干净的事情，我下半辈子让你在极北之地。好，我一定改。谢穆总，谢穆公子。你。啊！谢谢穆公子，谢谢穆公子。是我大人，这件事情你不要问我。是，穆公子，您慢走。救救我！你们还他妈扯逼我干啥？赶紧关门！你们在干嘛呢？你他妈谁呀？我们在谈合作，哪来的毛病不管闲事？根本就不是合作，他们让我陪他们喝酒，然后又带我去酒店。臭娘们，闭嘴！刚入是吧？别怪我客气啊！别闹，哥，我错了。小子，这个石头，给你脑袋上来一下，我就不。妈的，动物啊！你怕是不知道我老大是谁。你别害怕，我不是坏人。走，我带你去。站住！坏了老子的合作了，你还想走？让你们不想走这儿。我可不怕你，你知道我老大是谁吗？坏了他的合作，指定让你横着出去。两个大男人在这逼一个小女孩喝酒，还要带人去拍房，你们这是谈合作呀？你懂个屁！这都是他们公司和我们说好了的。我要知道公司让我来谈这种肮脏的合作，我根本就不会来。装什么狗屁清高啊！之前来的小姑娘不都和你一个样？据我所知，这个合作书如果没有我签字的话，这个赔偿金你这辈子都赔不完吧？我和公司签了合同。如果这个合同我签不回去，你就要赔公司200000补偿金。哼，记得还挺清楚的嘛。那你现在是选择跟他走，回去赔500000呢，还是再坐下来和哥哥我喝两杯吗？哼，这种合同我告诉你，根本就没有什么法律效力。这群东西啊，可吓唬你呢。对不起，你先走吧。你家里就靠我一个人，挣500000，我赔不起。这群流氓什么样子，你最清楚了。你还要留在这儿？我走，我会帮你。谢谢你，不过我不能走。听见了没？人家赵白露说不想走，你还在这逞什么英雄啊？赶紧滚蛋！如果再动。我立刻废了。我老大马上来了，你敢动我的话，小心我老大让你不失荒野。那就是，这老大马上来，不能怕他。怕屁呀、啊！你们大人，你放他走，我留在这。小子，这是你先动的手。任爷，任爷，快来救我！任爷，就是这小子，就是他搞破坏，到手的姑娘啊，呸，到手的合同都飞了。就这么个毛头小子，也让我亲自出马、啊？养你有啥用？
小子，就是你动了我的人啊？你就是任我行，这是你手下。我看你们俩差不多。你他妈找死啊！怎么跟这人说话呢？跟小弟弟说话，我需要客气。你。哈，哎呀，有胆识，哎，颇有我年轻时候的风范呀。哎，我这俩手下，你咋的？是，你叫什么名字？穆天宇。有身手，有胆识，小伙子啊，是个可造之才。我人事呢，愿意收你为家徒。保证啊，让你登堂入室，怎么样？任爷，您之前从不招收家徒，这次竟然要招这个臭小子作为亲传，不合适吧？我做决定还用你同意啊？对不起，任爷。哎呀，小子，意下如何呀？多谢大师，我对你所谓的登堂入室没有什么太大的兴趣。你月城多少年轻人在任爷家门口跪破膝盖，任爷都不收，任爷愿意主动栽培你是你的荣幸。那这个荣幸你还是自寻，我可没有兴趣和你这种。看来是不给我人事的面子呀。那也没什么好说的了。嗯，这任我行在月城势力庞大，背后可有月城第一家族撑腰，跟他作对没好处啊。真正不怕影子学，我木架也不是吃素的，小地痞能挠子。你为什么这么倔呀？我是为你好，这强龙不敌地头蛇呀。好，那就看看，我倒要看看这条地头蛇到底有多大。哎呀，是个人才呀，可惜啦。这可是任我行的贴身保镖，全是专业出身，他怎么两招就放倒了？怎么，你也想挨一下？不不，没用的废物。任爷，怎么就带两个人来？你到底什么人？我的人都是受过专业训练的，你怎么一招就放倒了？那你的手下不太行，就这样还想收我做家徒？好，如果你不想的话，我给你钱，你来当我保镖。你觉得我像学姐的样子？你到底要干什么？可以啊，我饿了。快快去，空调不行。好，那既然没什么事，我们先走了。这小子不是一般人呀。跟他联姻的肯定不行。等等，这合同还没签呢，我要是这样回去会赔违约金的。任爷，这个好像得虎子签字吧。任爷，这从来都是别人看我人事儿的眼色行事，什么时候别人教我人事儿行事了？任我行，如果你把字签了，咱们俩相安无事，我可不想把事情闹大了。你小子给我等着，今天敢扫我人事儿的面子，不会让你就这么走的。那看来任我行你还留有后手啊。人事啊，你怎么有点变态？遇到什么事儿？彭老爷，我不瞒您说，我这儿啊确实遇到一件棘手的事儿，我他妈让一个毛头小子给驳了我人事的面子了，这事儿您得给我做主吧，要不然以后我怎么在月城混呢？啊，彭老爷，那你们居然是给彭老爷打电话，这小子有这么难为什么？居然需要月城第一大家族的家主出马？这彭老爷可是月城第一大家族，以前是卖皮鞋出身的，在月城可是一手遮天的存在啊。你能亲自打电话给我，说明此案你把手机给他。好嘞，彭爷，来吧，接吧。
喂，冷青山，放肆！你竟敢直呼彭老爷的名讳，你不想活了？冷青山，原来你还没有老啊！听说你在月城可以一手遮天了。不敢不敢，要没有穆家的支持，我彭青山现在还是个本摊卖皮鞋的小贩，哪能有今天的成就啊？我有什么资格在公子面前一手遮天？你知道最好。这穆天宇到底是什么身份？怎么连彭老爷也认识？我听说你手底下有一个叫任我行的，是月城说一不二的地头蛇，你知道这件事吗？穆公恕罪啊，这任四本来就是街头混混，冲我看他感谢之情，然后跟我，没想到他竟然再犯，还冒犯您的头上，收管交方。好，孟先生，那我希望你能管好你的手下。彭老爷，混账东西！哎呀，彭老爷，你可知道你惹的是何人？这世上就没见过哪儿蠢货敢跟穆家对着干？你这脑袋是不想要了吗？彭老爷，我错了，我真的错了，我真的不知道穆公子的真实来头啊！你见了我的脸，你赶紧给穆公子磕头道歉，要是穆公子不肯原谅，就好自为之吧。好。穆公子，我真的错了，真的错了，我是我有眼不识泰山啊，我错了，错了。穆天宇。没想到你这么大的来头，你居然是穆家的继承人。所以我说我能帮助你啊，我要相信你。任我行，你刚刚也听到彭青山说了，他是见你有悔意才收你为门下的。如果你以后再做这些违法勾当的事情，彭青山也保不住。哎，是，那个穆公子，我知道错了。那任我行，拿出点诚意吧。蠢货，赶紧给穆公子道歉！穆老爷，我错了，我以后再也不敢了。能不能原谅你，不是我说了算。赵白露，赵小姐，我真的知道错了，求求你帮我求求情吧。那你把这个合同签了吧，要不我回去也不好交差。好，我签。废物，赶紧起来签，耽误了穆公子的事是好事，我饶不了你我。穆公子，非凡传媒，这不是万豪集团旗下的子公司吗？穆公子知道我们公司，看来有必要去公司一趟吧。敢在我眼皮子底下干违法的勾当，那穆公子打算怎么办？明天我会跟你一起去公司。任我行，我需要你帮我一个忙。穆公子，您尽管吩咐。我需要你手下跟非凡传媒所有的项目资料，明天给我送到非凡传媒里。是，穆公子。哎，白露，我这次来呢，主要是想看看这个非凡的老总刘胜轩到底干了多少脏事儿。一会儿啊，你要给我的身份进行证明，知道吗？明白。你们是干嘛的？我是这个公司的员工，他是我朋友，我们来见刘总的。你们有预约吗？没有预约的话，我们刘总拒不见客。啊，我们是来给刘总交合同的，应该不需要预约吧？交合同啊，行，他可以进去，你在这儿等着。这可怎么办呀，穆公子？看来你们这里面藏了不少秘密。你除非要进去，你去通报一声，就说是万豪集团的来找你们刘总谈合作项目的事情。好，你等着。吴队长，赶紧带人过来，前台有情况。通报一声需要这么久吗？凤客，我们被发现了。非凡虽然是万豪的子公司，但是我们两公司的合作都是我们刘总和万豪的一名高层对接的，所以不可能有其他万豪的人过来。所以你到底是谁？一个小小的传媒公司疑心竟然这么重，看来藏的秘密不少啊！我今天算是来对了。少废话，把他们赶出去。小王子，你干嘛呢？想活动活动。怎么了？没事吧？这就解决了？你到底什么人？穆家的公司，想必没有不认识这个吧？
这是孟家专属黑卡，您是穆氏集团继承人。赵小姐进去了吗？是的，少爷。您若早表明身份，也不至于。怎么，早点表明身份，好让你及时通知林胜轩，做好被检查的准备吗？啊，不，您别误会我的意思了。有没有我自会判断。我告诉你啊，赶紧把那些人给我处理干净，别弄得像见不得光一样。今天任何人来都不能阻止，明白吗？是是是。我也该去会会你们刘总、刘胜轩。刘总。上次答应他买的跑车什么时候给人家买的？别着急嘛，有个公司的大老板看中咱们公司的车身，跟我们谈好价钱，自然就那大老板愿意出多少呀？300万？没想到赵白露这个废物竟然值这么多钱。那当然了，咱们公司专门培养网红跟模特的。还是刘总厉害。再请一口。讨厌。刘总，这是我和任我行公司签的合同。嗯，不错呀，白露。之前我就挺看好你，果然没让我失望啊。多谢刘总夸奖，不过我今天过来是要辞职的。辞职？这段时间我觉得我和公司不合适，我想来辞职。妈，你装什么清高啊？不就是让你陪任总他们喝喝酒，我一个月大几万给你开的，你就这么回报我？刘总，我。你忘了你来之前签了合同吗？必须干满3年，除非我点头，要走也行，赔偿500万。刘松，那这不合理啊。不合理？你签的时候拿钱的时候想什么了？刘松，我。我还纳闷呢，刘松你是怎么做到能让手底下员工心甘情愿的去帮你接待老板喝酒谈生意的？闹了半天原来是用合同里的霸王条款。你又他妈谁？怎么随便进我办公室？哟，这不是送外卖的穆天宇吗？张珊珊，你怎么？哦，我明白了，你之前跟我提分手就是因为他吧？珊珊，这是你前男友？那都是过去式了，一个送外卖的穷逼而已，哪像咱们刘总呀，年少。张珊珊，你知道他是什么人吗？你知道他都干了些什么吗？你就敢跟他在一起？刘总做的事儿，我从来不过问。我只知道他能够买包、买豪车，不像你。还是我家珊珊有眼光啊！你臭送外卖，赶紧滚出我的办公室，不然我让保安给你轰。哦，你说大厅里躺的那几个废物，他们现在应该已经躺在医院里面起不来了。你到底想干什么？你个臭外卖的，敢惹刘总，我想活了你！他是陪我来的，我只想辞职。刘总，请你把入职合同给我。哼，原来是你叫来的帮手啊，周白露，你什么眼光？找什么人不好，找个臭送外卖的？除了被刘总收拾一顿，他还能帮你什么呀？想收拾我？那就要看你有没有这个本事了。臭小子，口气不小。时尚点，赶紧滚哦！我怕等下毁了你的俊俏的声音。哎，放手，给我放手！小子，如果你还想要这只手的话，就马上把赵白露的霸王合同给我拿出来。赵白露是我的摇钱树，交给你，休想！刘总，你这是什么意思？赵白露，我还指望你能谈个好价钱，让我提台豪车呢。你又在想什么龌龊事？白露。前两天有个大老板看上你，想让你出门跟他玩去。什么？我怎么不知道？我不去。这可由不得你，不去也行，把老板干了。我
我哪有那么多钱啊？不就是给老板出差玩几天吗？能赚几万块，你不心动吗？我告诉你，你给我离他远一点。你以为谁都跟你一样见钱眼开？所以说你没本事，有钱不赚，活该送一辈子外卖。就是白露，跟个臭外卖的有什么前途？乖，来刘总这儿，大把大把的钱。我才不会跟你们同流合污。反了你！我告诉你，人家可是金川来的大老板，去不去由不得你，人家定金都交了。到时候人家可不像咱们刘总这么温柔，兴许把你五花大绑带走呢。你们这可是犯法的。跑一个非凡传媒啊，把手底下的签约员工登当物品给卖了，你们还是不是人？只要能挣钱，什么都不要，更何况背后还有万豪集团的高管。哦，是谁胆子这么大，敢给你当保护伞？你个臭送外卖的，跟你说，你知道。听我一句劝，这件事最好你管得干净。那我告诉你，这事儿我今天还就管定了。万豪集团谁敢跟你成交，你把他给我叫。一个臭送外卖的，你们也配？一个臭送外卖的，靠你一身蛮力，典型的红毛。四肢发达，住口！穆天宇至少正直，不像你们，简直没有底线。底线在哪？是我说算的，我也不跟你废话。大老板马上来接你，赶紧把他给我弄走。你们要是这样的话，我就打电话叫人了。给我老实点！你没事吧？我没事。你要是再敢动他一下，我灭了你！不过地痞流氓而已，除了动手，我看你也没什么能拿得出手。就是，你敢打人，敢打我们刘总，你有钱赔吗？小心赔掉家底。你看他这条烂命值几个钱？小丽，赶紧给巡查队打电话，快把他给抓走。那正好，一会儿巡查队来了，我就把你们让我陪酒的事儿都跟他们说出来，看一会儿他抓谁。天人，我们刘总为了疏通关系，不知道给巡查队多少人。你觉得他们会听谁呢？我还敢给巡查队送钱，无法无天了。只要能用钱解决的问题，那都不是问题。好，这次我倒要看看你的钱够不够你满意。喂。哎呦，胡董事长啊，啊，都准备好了，白露已经给您准备好了，您随时可以过来把他接走。哎，白露啊，胡董事长都已经准备好了，你把自己收拾好，别给我丢脸。胡总，请你自重。胡董事长眼光还真是独到啊，这姿色。我是不是警告过你啊？你放手，这臭送外卖的！你放开！巡查队马上就到了，我让你攒老底都穿了。够了，天宇，为了这种人渣，你没必要把自己搭进去。这是他活该。你伤了我，你也脱不了身。放手吧，天宇。小子，马上给我交出合同，我留你一条小命。谁这么大的口气啊？敢让我们刘总死啊？吴队长，就是这小子，差点刚才飞了我的手，赶紧给他抓起来。耍流氓的手留着干嘛？好大的胆！你可知道我是巡查队长，敢在我面前打人？那又怎么样？我只是稍微教训了他一下，而他呢，做了这么多龌龊的事情，你们巡查队都视而不见吗？我只相信我看到的，该抓谁，我自己心里清楚。靠上！我告诉你。今天你们谁敢动我，我让你们巡查队就地解散。看来是个硬骨，有意思。进来，局长，局长，天宇，你们巡查队怎么还打人啊？好啊，看来给吴队长这个红包是物有所值。告诉你，你会后悔的。哟，你还有这个本事呢，吴队长，把人带走。不行，刘总，你放开他，刘总，你放开天宇，
他身份高贵，不是你能惹的人。笑死人了！刘总收拾这个臭外卖的，就像踩死蚂蚁一样的简单。刘总，惹我行？我需要你手下跟非凡传媒所有的项目资料，明天给我送到非凡传媒来。是，穆公子。反了你了！竟然敢冒犯穆家少爷，我腻歪了。穆家少爷，你是说穆天宇？还不放开！敢伤穆少爷，我看你十个脑袋都不够赔的！让开！穆少爷，没事吧？喂，刘总，这不是月城地头蛇人我行吗？他怎么会帮穆天宇？你是流氓就一个眼，成不了事。刘胜轩，好大的胆子啊！敢动穆家少爷？什么少爷？他就是个送外卖的，跟少爷一点都不沾边儿。任我行，大张旗鼓的跑我这儿来撒野，认错人了吧？蠢货！他是金川穆家唯一的继承人穆天宇，你们这么做，自掘坟墓，知道吗？什么？任我行，你认错人了吧？他是我前男友，跟我在一起两年了，一直都送外卖的，跟金川的穆家少爷一点关系都没有。蠢娘们，自寻死路！问你这条傻狗，还不给主子道歉？你真是穆家少爷？穆家专属黑卡，这么说，万豪集团新任总裁也是您？这穆天宇竟然是这个身份！刘胜轩，你好大的胆子！做着穆家子公司总经理的位置，你竟干一些龌龊的事情！穆总，都怪我，被钱迷失的心智，我该死！任我行，我要的资料呢？少爷，都在这儿。强迫交易、合同诈骗、组织他人，刘胜轩，随便拎出来一条都够你牢底坐穿的。小子该死，小子该死！求穆总看在我为穆家卖命多年的份上，网开一面啊！你这种人渣，死十次都够，还想网开一面？李队长，你说刘胜轩犯的这些事情，如果进了巡查队，够判多久的？这个估计是这辈子都出不来了。那如果巡查队私自收黑钱，黑白不分，充当坏人的保护者，被抓了，需要判多久啊，吴队长？这个，少爷，那些人不用管吗？没事，收钱的是吴队长，这个责任得他自己来扛。穆总，我也是无辜的，我也是被逼无奈呀。是刘胜轩，他非要塞钱给我，你放屁！明明是你三番五次威胁我，让我给你送钱。狗日的刘胜轩，没有我，你走进去几百次了。狗咬狗啊，手势精彩。穆公子，那这俩人怎么办？任我行，我记得咱们穆家的极北之地工厂好像人手不太够，要不然下半辈子让他们俩再弄活。是穆公子，极北之地不要啊，那种鸟不拉屎的地方打死我都不去啊。穆总，求你饶我一次吧，那种地方我真是有命去没命回啊。带走。哎，你还不能走，这不关我的事，都是刘诗萱一个人干的。我知道你没胆子做这些事儿，但是你跟他这么久，总知道他把合同藏哪儿了吧。我这是在给你戴罪立功的机会。知道知道，所有的合同在这儿。天宇，我知道原来是我不好，但是我能看出来你还是爱我的，要不然我们和好吧。我只是一个臭送外卖的，你会看得起我？哎呀，天宇，我说的那都是气话。你要是早点告诉我的身份，我们也不会分开，是吧？
你真不要脸！当初天宇最难的时候，你就抛弃了他，现在还有脸找他复合？臭婊子，滚一边去！你别以为你有几分姿色就能勾引我们天宇，他对我那可是尽心尽力，是吧，天宇？我发现你的脸还是比常强的。天宇，只要能和好，你说我什么都可以。穆天宇，你不会想跟他和好吧？一年前你甩了我去放大款，我就已经看出来了。你现在跟我要复合，我告诉你，只会让我更恶心。天宇，你不能不要我，是不是有点狐狸精？是不是？你嘴巴放干净点，我告诉你，赵白露不知道比你这种拜金女要强千倍万倍。天宇，不要留下我，天宇。我告诉你，我永远不想再看见你。喂，哎，胡董事长啊，哎，你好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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刘总啊，暂时出了点事儿，所以啊，只能暂时由我跟您交接。哎，你放心，不耽误事儿，我一定会如期的把赵白露接到。哎哎，哈哈哈哈，那我啊，哎，你好，哎，小子。你胆子很大呀，敢在我眼皮子底下和刘胜轩串通干坏事是吧？难道刚才把刘总带走的是你？你觉得除了我，谁还在月城有这么大的本事啊？穆总啊，是那个刘胜轩，他用金钱诱惑我呀！你再给我一次机会，你再给我一次改过自新的机会，穆总。你给我听好了。我给过你机会，是你自己不珍惜。来人，我要血拼至少。穆总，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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给我一次带罪立功的机会，穆总。好啊，那你说说看，我再决定这个机会给还是不给。那个，那个，胡董事长，喂，白露。天宇，天宇，救我，天宇！白露。喂，哎，你是不是知道白露被谁带走了？你立刻告诉我，不然我让你掉脑袋。胡董事长，金川正兴贸易的胡双全，他早就给刘总付完钱了，目的就是想让他赵白露陪他玩几天呀、啊。你的意思是，白露现在被带去了金川是吗？我不知道啊。胡董事长，就说把他接走，去哪我不清楚啊！我告诉你，白露是魏府三长两短，小子哪里是问？穆总，我知道，我都说了，你就饶了我吧，穆总。是真龌龊，真老。哎，饶命啊，穆总，饶命啊！喂，赵管家，马上报案开始收集，我现在要立刻回青川。还好还好，不过这是哪儿啊？你是谁？我在哪儿？赵小姐，你不用紧张，这里是胡董事长的豪宅。这是金川？是的。赵小姐，既然你已经醒了，就赶紧起来收拾穿衣服。胡董事长晚上还有一场酒会，需要你的陪同参加。什么酒会？我根本就不认识你们胡董事长，我要回家，我不去。这是前段时间非凡传媒跟我们签的合同，300万的定金已经给刘总打过去了。最近这几天，您必须听我们董事长的安排。我已经辞职了，刘总跟你们签的合同跟我没有关系。你们之间的交易跟我没有关系，我要回月城。赵小姐，这合同白纸黑字不是你能拒绝的，如果你不配合就别怪我失礼了。放我出去。哟，小宝贝醒了，这是要去哪儿呀？少爷，直接去胡家是吗？对，胡双全是什么人我简直太清楚了。整个一个花花公子，我怕他会欺负赵白露。可幕府两家相争多年，您这样贸然去要人，怕胡家是不给啊。我自有我的办法，胡伯伯明事理，我相信他会听你。走吧。
我不认识你，你别乱叫。哎呀，够了，我喜欢。不过啊，我劝你还是听点话，毕竟啊，我在你身上花了很多钱。你放开！你要再这样，我就找督察队了。巡查队，你知道我们胡家在金川是什么地位吗？巡查队不过是服务我们胡家的一条狗。赵小姐，您配合对大家都好。我在金川也有朋友，他也很厉害的。哦，你说来听听。穆天宇，他会来救我的。穆天宇？那个狗东西，不是死在月城了吗？天宇啊，在月城受苦了吧？来来来，快坐快坐。多谢虎伯，我关心。啊，不过我此次来呢，是想跟你要一个。我今天来呢，是向虎伯问你要一个人。哦，怎么向我这儿要什么人呢？昌玄哥是不是带回来一个女人？还有此事啊？是的，老爷。少爷说是他的酒会伙伴。啊，所以你这是来跟我要这个女人？没错，带她去。可是老爷，哎，还让我再说一遍？是，老爷，这边请。谢谢胡伯伯。这母虎两家明里暗里斗了这么多年，看来这次我要占上风了。你说什么呢？穆天宇活得好好的，他一定会来救我的。他也敢来？没说我不敢来的。我就知道你会来。谁让你进来的？胡老爷让我来的。我今天是来打招呼。你敢直接上我们胡家要人？你胆子太大了。苍玄哥，我今天敬你师兄，我呢，我不想把事情闹大，没事吧？没事，你来了就好。等等，这赵白露是我花钱请来的，其实你想带走就能带走的。天宇，胡董事长和刘总签的合同，我完全不知情。不知道，你不要紧。这样吧，苍玄哥，白露花了你多少钱，我三倍给你，行了吧？穆天宇，看不起谁呢？我差你这几个钱。那你想怎么样？赵白露必须留下，你可以滚了。如果我说不呢？臭小子，你别敬酒不吃吃罚酒。啊啊！跟我动手，你可没有胜算。就是这胡子，你还敢放肆？爸，爸救我吧！哎呀，爸，爸救我爸！住手！穆伯伯，我无意动手，我今天只是来带赵白露。爸，这穆天宇擅闯咱们胡家，还有明着抢人，这分明是不把您放在眼里啊！是我让他进来的。穆天宇啊，这带人归带人，你伤我儿子，这怎么算呢？我就知道这胡伯伯这么轻易放我进来，肯定没安好心。穆伯伯，我算是什么？胡老爷，是他先动的手，请您明察。在哪里有你插嘴的份儿啊？爸，这是我为咱们家酒会特意找的女伴，这要是让穆天宇带走了，哎，晚上我就没人带，这整个金川都要看咱们胡家笑话。确实如此啊。天宇啊，昌泉呢，他有他自己的打算，要不你就先回去。吴伯伯，赵白露能来到这里，他是有难言之隐的，我今天一定要把他带走。连我说话都不管用了？穆天宇啊，穆天宇，咱们穆胡两家什么关系，你不用我多说吧。今天你要是来硬的，就别怪我们胡家跟你们翻脸。原来胡伯伯你让我进来是这个目的。是你主动到我这儿来找人的，这不能怪我。天宇啊，这样，我给你们穆家一个面子，你呢，现在就走，我绝不追究。天宇，这该怎么办呀？放心，我一定会带你出去。穆天宇，你也不是小孩子了吧？你为了一个女人和我们胡家翻脸，怕是你们家穆老爷子也会怪罪于你了。这情形不对，真撕破脸的话，对穆家没有任何好处。还是先想办法脱身吧。吴伯伯，那我告诉你，赵白露是我的老婆，也是未来穆家的儿媳妇，我来带走她
不过分吧？你胡说！这赵白露分明就是……不行，要是让我爸知道赵白露是我花钱从传媒公司请来的，肯定会骂死我。赵白露，你自己说，天宇说的是真的，真有此事。等胡伯伯收到我们穆家的请柬，您自然就知道。程权呐，这是怎么一回事啊？你让穆家的儿媳妇来给你做女伴，这事儿要是传出去，你这是给我洪家蒙羞啊！哎，爸，你别听穆天宇胡说。闭嘴啊！这净给我们胡家来抹黑。胡伯伯，我们现在可以走了吧？既然如此，我也不便多留了。多谢胡伯伯。哎呀，爸，你就这么让他走了？哼，我怎么会轻易的放过扳倒穆家的机会？你呀、啊，还是嫩了点儿。哎，爸，您说那 U 盘里全是胡家的项目资料，这要是被他们发现了，岂不是更危险？蠢货，那不过是伪造的资料，真的，我怎么可以轻易的随便交出去啊？啊，哦，我明白了，您这是给穆天宇挖坑啊！这样一来，明天穆家给荣光的项目交接会上，就可以利用剽窃资料要求荣光终止与穆家的合作。高，实在是高。这样明天的交接会，我去让穆天宇帮助终止。你暂时先住在这间客房，等事情平静了一阵之后，我们再回去。谢谢你啊。你休息吧。天宇。嗯，谢谢你今天在胡家替我解围。你觉得我仅仅是因为想替你解围才说你是我未婚妻的吗？那难不成你还想娶像我这样没钱没家境的女孩吗？白露，你要知道，我从来不是看重背景和家境，而是内在和人品。所以，嗯，这太突然了，我还没那么突然。没关系，我知道我现在有点唐突，我可以等你。如果你愿意，我随时都会向你提亲。现在说这些太早了，你先去忙吧。那你好好休息，有需要叫我。知道了，知道了。婚姻大事，岂能儿戏？我还得再考虑考虑。爸，您等我。这是我们公司和荣光集团所有的合作项目，明天的交接会，我希望你去。我去？这个项目设计金额高达6亿，也算是对你的考验吧。好，爸，您放心，我不会让你失望的。二位老板，你们刚才看到的呢，就是我们穆氏集团对整个项目的全部规划。我敢保证，只要项目顺利开工，荣氏集团一定会有可观的收益。很好，果然穆氏集团的企划项目做的就是好。陆总，如果没有什么问题的话，你看把合同签了。陆总，且慢，王权，你来干什么？这是我们和穆氏集团的交接会，你胡家的人怎么来？陆总啊，我是想来告诉你，这合同他不能签。这合同有什么问题吗？胡少权，今天是我跟陆总和荣光集团的谈判合作，如果你是来捣乱的，我请你马上出去。我还真不是来捣乱的，这穆天宇给荣光集团做的项目企划是剽窃我们的。还有这种事儿？这次企划资料从收集到制作都是我独立完成的，跟你们胡家从未有过交情，回来剽窃也说不定。对呀、啊，你们说剽窃得有证据吧？还是说当初我们选的是穆氏集团，而不是你们胡家，你们才能这一局？我们胡家呀，格局没有这么小。至于这证据，就在这穆天宇的口袋里。你开什么玩笑？我口袋里能有什么？是我们胡家前期未做企划案的资料，你要是没有，
掏出来给大家看一看呀、啊！岂有此理！这种鬼话你也编得出来啊？要是没有，你何必生气呢？陆总，你让他掏出来看一看。陆总，你相信他们的鬼话吗？胡家也是金川数一数二的大地主，我相信他们不会为了会说这些话。小心是个烂鬼。对呀、啊，如果心里没有鬼的话，那就掏出来看看吧。好，身正不怕影子斜，两位请便。哎，还真的有。不可能啊，我从来没有见过这个 U 盘。你确定是在我衣服里面掏出来的吗？喂喂喂喂喂，这么多双眼睛都看着呢，就在你口袋里，你有什么好说的？陆总，我确实不知道这个 U 盘是在我的口袋里，我希望你们能调查清楚，我想这是一个误会吧。盘上清清楚楚的写着胡氏两个字，穆天宇，你还有什么好说的？陆总，就算这个 U 盘是胡昌泉胡氏集团的，但这并不代表说这个 U 盘里面的内容和我们穆氏集团的企划案有关吧。都这个时候了你还不承认，陆总，有没有关系您一看便知。里面的内容确实跟你提交给我们的企划案有很多吻合的地方。吴长学，我真是没有想到你能这么卑鄙，你到底想搞什么鬼？这关我什么事啊？我还怨呢，你昨天跑到我家打我一顿，没想到你还偷这么重要的资料。原来这是你早就设好的局面，我是真没有想到你能这么卑鄙无耻。穆总，这话可不能这么说，毕竟我们胡家才是受害者，你说是不，陆总？确实如此。陆总，这偷人东西的企业可不能合作，您得三思啊。陆总，我希望你们能调查清楚，我可以解释的。不必了，我们已经商讨出结果了。我们经过对盘资料和企划案的对比，发现穆天宇给的企划书中的确有多项资料与胡家的吻合，我们经过一致决定取消与穆家合作。陆总，为了这个项目我投入了这么多心血，您不能说取消就取消啊。这与我无关，窃取他人公司资料等同于没信誉，我们不会再合作了。还有一点，你们这个项目涉及到剽窃，所以你们穆氏集团必须赔偿相应的金额，到时候我会把赔偿书拿到穆氏的。两位老总，这件事情真的与我无关，你们不能妄下定论啊。穆天宇啊，穆天宇，这证据确凿你还敢狡辩？穆氏简直太让人失望了。陆总，既然荣光已经决定了和穆家取消合作，那么这个项目是否可以交由我们胡家来做？毕竟资料你们也看过了，我们胡家的能力您是知道的啊。对对对对对，这个项目您就放心交给我们。原来这是你早就设好的局面，我是真没有想到你能这么卑鄙无耻。哎呀，只能怪你啊，技不如人了，是不是？陆总，他们说的有道理，要不然交给胡家吧。好，那胡董事长跟我去办公室签合同吧。胡长泉，有本事你和我光明正大的公平竞争，耍什么阴招？阴招？兵不厌诈。我只能说啊，你是太傻，太天真了。穆天宇啊，我劝你啊，不要和我们作对。哎，不然下次可不是取消项目这么简单了。你以为我是软柿子？那我告诉你，我在你身上怎么失去的，我就会怎么拿回来，咱们走着瞧。